外面下雨了，今天就带着我的双层别墅先开到这里吧。从后面的小洞就能钻进我的家里，倒头就睡，关掉通舱口，还有一台隐藏的电视机。无聊的时候刷剧解解闷儿。最近的天气可以不用开空调，把周围的窗子打开通风就很凉快。这下电更用不完了。朋友们来找我玩，可以睡上面这张床，睡2个我这种体型的没有问题。旁边是6路监控，一直给咱站岗。我的楼上还有一间独立卧室，需要先把1段窗帘打开，内高有1.2米，半跪着也不会碰到头。把被子铺好，就是一张很大的榻榻米床。雨停后可以再把2段窗帘打开，一键操作变出我最爱的空中露台，可以在上面吃着火锅看电影。我还升级了电动窗帘，能够随意打开或者关闭其中任何一个。你能在这样的房车里住多久呢？